谢谢。谢谢大家。Hello everyone， 我们现在在这准备，就是要买 iPhone 十一，然后这个队伍就超级长，从这到那头的话根本望不到边。队伍有个有五十米吗？好像得有五十米的，反正看不到头去，对，不知道得等多长时间。然后真的好多好多人，然后好多那个咱们国内的大爷大妈都在前面排着，他们来的真的好早。咱俩现在便宜700块钱。现在是10:25吧，他们大概可能提前一个小时就已经到这里排队了。然后我和 UP 主我们两个可能就是没想到这个盛况啊，就是其实前一天那天来的时候，晚上的时候就是需要排45分钟，但是大概没有现在这么多人。但是现在你要是需要排的话，大概我们两个可能得排一个多小时，嗯。然后就是我只是不明白为啥要排队，那给的直接给一人发一个就完了呗？那肯定不行啊，那就是大家肯定是让你感觉到这个东西珍贵吗？贵吗？有啥珍贵的？好呗。我要不是因为手机在天津丢了，我不会买过去。而且我发现这队伍不怎么动啊。对，根本不动。对。它不是不怎么动，是不动。对。不知道大家在等什么，所以。但是已经有很多了，然后咱们就是外国友人啊，因为确实是在日本卖的这个 iPhone 的话，确实会比其他国家便宜一些，仅次于美国便宜，对，第二便宜，美国跟这个价格差不多，差不多，对对对，因为咱们这儿的那个 iPhone 十一的话，它就不是双卡双待的，单卡，对，有个 eSIM， 我也不太懂，反正不是双卡，真正双卡，对对，然后那个。回国的话也是可以直接用的。然后在看到好多老外啊，然后那个日本人啊，都在这块儿排队等着买，还是销售挺火爆，因为它价格还是非常喜人，才5000多一点，对，还是可以，还多一点，对，128G 的，咱们128G， 对啊，你再上一个是64G 的。我记得咱们两个好像买 iPhone 7的时候也是5000多，但是好像才32G。对，所以说就是这个价格比较喜人，然后大家就你那个贵，你那个得6000多，我六千多一点，但是我这个不是 Plus 吗？但是也是32G 的。好，一会儿排到前面，我会再给大家，然后等我们拿到手里的时候给大家看一下。OK， 好的。有人放弃了。对，可能就是太累了，太辛苦了。可以了，我们已经成功的从第四方阵到了第二方阵头这里，前面还有一个方阵，我们再努努力就已经到前面，马上就要排到我们了。然后现在距离刚才咱们已经经过了一个半小时的时间，一个半小时了吧？对，一个半小时的时间，然后咱们已经超越了两个，然后后面还有很多人在排队，也前面有好几个都已经放弃了，但是我们依然在坚持。对，我买个手机得费这么大劲，头一回。他排队可能就是苹果想让你站在外面更好的体验，就是比如说给你自己一个人啊，就是服务这种感觉。我说我不想体验，不想拿了就走。那不可能，你得付钱，而且我们是 test free 的，所以说就得一个一个比较慢一点，因为外国人嘛都会有很多，就是哪个国家都有，都在这儿排着呢。可以了，基本上是这样的，然后我们再等一等，一会儿拿到东西再跟大家说。拿啥东西都没有你那色儿。强行啊，对。然后我比较喜欢紫色和那个马卡龙的那个绿色，然后基本上是没有，但是可能人家不叫马卡龙绿色啊，就是那个紫色和那个绿色，但是这两个就是64G 和128G 都没有了。然后我就选择退而求其次选的那个黄色的那一款，然后那个 UP 主选的黑色那一款，然后不知道到我们这儿的时候还有没有了，因为我看我前面那个日本的那个老太太她也是选了一个，没有办法选了一个黄色的，对，她也选了一个黄，就没有办法。
黄的也还不错了，就黄的也还行。就 UP 主其实一直都在给我推荐黄色，他觉得黄色就比较亮一点，但是因为自己家这个有这个店儿，所以说他就对他就稍微有那么一丢丢迷信，他就没有选这个黄色，然后改选了那个之前就一直想买那个黑色，然后我买这个黄色。OK， 一会儿再。好嘞。然后你说说那个穿的好的都是中国人。穿的好，就有好多就是特，也就还行吧。反正就是路上我和 UP 主我们两个就是有夸过那个一男一女，结果证明。看，凡是穿的搭配好的。对，搭配挺好的，然后穿的帆布鞋和那个牛仔裤，然后上身穿 Champion 啊，然后帽子戴的也是那个就是那个渔夫帽，就感觉就搭配挺好。刚才那个男生，然后。但是其实他长得也有点像是日本人，但是其实他是中国人。结果我们判断是不是中国人，就是看他手机发微信发的是啥语言。啊，不，就是直接看了他那个有微信了，就基本上就可以断定他是中国人。也是，对对对，是微信一般的，他们用 LINE 啊。对对对。所以一会儿见。好嘞。咱们现在在这等啥呢？那小姐长得还不错，小姐。没有300块钱买不了。是是是。这是你的吗？对。哇，你的手机。クリアなタイプと韓国の色で、シリコンの色が白黒。あとは純正じゃないんですけど。我天啊，这15,260，对，就是，行了，买了，走吧，出去聊一下。好，开始，开始。我和 UP 主呢成功购买到了这个 iPhone， 是吧？买两个，历时2个多小时，得有吧？2个多小时。有2个多小时。但是其实进去了大概5-6分钟吧，就全部搞定了。但是排队需要排2个多小时，然后特别开心啊！
然后整个都是免税的，一共是159,600日元的话，当刚刚咱们算完是，对，刚刚算完了之后是10,000，就是一台大概是5,260吧，5,265，对，一台，哎，那个日本的这个价和这个中国的这个价也是有区别的。只是那个拍照有声。然后不是两个卡，对，不是双卡双带的。然后就是因为在日本的话就是防偷窥嘛，然后所有的这个 iPhone 你这个是关闭不了，就是照相的这个声音的都会咔嚓一声，但也还行吧，也没说到咔嚓，好像是就是嘣一声，有声这个声，对，因为正常女生都用美颜相机，然后那个相机没有声音。男生的话拿回国的话咱也不偷拍呀，用 UP 主的话说偷拍的时候用华为呀，对，所以我们就特别开心，然后也拿到了这个，然后一会儿准备庆祝庆祝，吃点好吃的。然后虽然排队两个多小时很辛苦，但是你当你拿到那一瞬间非常开心，但是就不知道 UP 主刷卡那一瞬间就是有没有心痛一下。没有心痛，刷的我的卡。对，刷的 UP 主的卡。然后现在是三排队吧，好像比刚才少了一排。对，现在是现在排队啊，四排还是四排？对，人还是依然很多，就是，但因为现在中午嘛，大家可能去吃饭了，可能过了这一会儿的功夫的时候，一会儿可能有点太晒了。对，然后我特别喜欢的那个紫色和绿色没有，但是黄色的话也是非常亮的，给大家看一下。UP 主要的是这款黑色。然后我们两个都买的是128G 的，这个下来的话还是就是真的非常合适，5,200多。我觉得也是因为这个竞争力的事儿吧，然后它可能这个价还是降了。我觉得对我来说还是一款非常贵的手机。对，这个黄色的也特别的亮，特别漂亮。应该其实真的话，应该拿到那个更亮实物的话就会更亮，对，更亮更漂亮一些。所以咱们下一站吧。所以咱们下一站，我们准备要去天空树。先吃饭吧，对，先要去东京塔，先准备要吃吃喝喝一下，因为在这排队两个多小时，早饭也没吃，然后正好到中午了，马上要吃饭了。OK， 坐。好了。我们现在这个地方是三田站，然后这个位置可以看到就是东京塔，在这个就是有。就是非常他们这个角度我觉得非常梦幻啊，就是是一个拍照的好地方啊，三田站的这个天桥，这是我给大家看一下周边，挺好找的，喜欢想拍照的我觉得来一下这个地方非常好，三田站啊，特别的二次元啊，感觉有点就是蒸汽波的那个感觉就会扑面而来。那不有鱼吗？再给你夹点，我也想吃这辣。OK， 就它。Go。在这选吧。你是要想要这个吗？是这个吗？辣的。啊，对。味增肉。对。行。辣的。你要1.5玉吧，同价格。行，然后我要选1.5玉啊，不是你8.3，我看是哪个，没有这个吧，这个对，投币吧，先投个1000的，我就这个吧，仙台味增，1.5。つけ麺1.5。これもう1.5。1.5。いや。I just can't wait to be king。你知道是哪里的吗？狮子王。I just can't wait to be king。就像你这么的啊 ，OK， 买了手机，吃完美味，真的是觉得特别开心啊！是的，然后我们两个选的是一个
它这应该是云藏吧，一个单人加个云，是不知道是不是叫云藏。然后呢，也有可能是念藏，反正也不知道。三藏，你可能因为藏，应该还是藏字。然后这个他家的那个有两个主打的，一个是野菜的那个辛味增的，就是辣味辣味增的。你的是野菜，我那是野菜的。然后那个，你看你这个门口这个柜子，就是画的就这个。对对对，就是这个，就他家这个比较好吃的。我选的是仙台味增。对，他选的是仙台味增，是属于白味增嘛？白味增。然后今天我刚看了他那个，我才知道就是分白味增、赤味增、对黑味增、黑味增，还有那个红味增和那个辣味增。应该是这样，对对对，然后分好几种，然后确实是，我那辣味增那个味增味儿其实不是很浓，但是配起来那个叫豆芽啊，豆芽吃起来还是味道特别好的，然后它这个是一份面和1.5倍的那个面的价格是一样的。那你说有人会选一倍面吗？那他吃不了，他肯定就只能一倍面。我吃不吃得了，我都要1.5倍面。对，我要的是1.5倍 ，UP 主也要1.5倍，这样式的 UP 主就能吃到2倍的面。对，两倍的面。对，然后 UP 主说要给大家介绍一下拉面。不是，我只是心得。啊，心得，再说一下吧，这一路吃下来这拉面。边走边说。先说这个，我们误入了一个商店街，是吧？对对对。咱们其实现在要看，就要去看那个东京塔底下，然后误入一个叫庆应。对，到底应庆还是庆应啊？应该是庆应。庆应它好像是那个这附近好像就是一个庆应大学，大家应该知道，看过电影《辣妹》的应该能知道庆应大学。它应该是个，我觉得特别有名的私立大学嘛。然后它这个是那个两个字是一样的。附属高中附近应该，我感觉。对，应该是附属高中或附属初中吧，反正就是中学部。咱们我也不太清楚他们这个到底怎么分。然后就是到了这儿吃了这么多顿拉面，最少有得6-7顿了吧？对，吃了很多顿了。目前还没吃到北海道的拉面啊。对。就是我感觉就是我，因为我们开始在攻略的时候准备了好多这个，你帮我看点后码。对。就是我这么走，我们准备了好多这个，就是就五郎吃过的店，打算去试一下。你怎么不走呢？就是准备了好多这种店，想去试一下，但是因为时间太紧，拍摄赶不上这个进度，然后我们所以说就没有去找那个五郎去过的店。伊能嘎西来，然后。但是我们就是这一路也没看大众点评，是吧？没有，就是基本看着店就进。大众点评没什么用。对，你不要，就我劝，还是万不得已，还是别相信这东西。对，而且刚才我在那个就是等着排队的时候，然后就简单看了一下大众点评，然后他就会首推，就是比如说我，因为我在银座那儿嘛，然后他就会首推那儿。就是我看很少会推拉面啊，或者是就是平民料理，对那种东西很少。我看都推的就是西餐这种比较多一点，然后西餐人均消费是690块钱，快赶上谢道乐了。你这么比起来，拉面还挺便宜的哈。对，拉面50-60块钱还可以。其实，然后那个昨天不是和那个小李不是咱们聊了嘛，然后这边的那个米其林什么的，其实都是他们日本的传统料理，比如说寿司啊这些一类的这个东西，就没有洋玩意儿是吧？就是对，哎，这不是山崎贤人吗？哪个？这男的好像是。然后就是我觉得就是这个就是大家可以随便进，就是没有太难吃的，我感觉。就咱们这一路走过来，除了那个寿司，可能是你自己的问题，你个人问题，我觉得是寿司，但我觉得还可以。昨天吃的，总觉得和我之前的寿司对寿司的印象不太一样呢。我觉得寿司给我的感觉就是很香，但昨天那你昨天那吃的不香，有点腥，有点腥啊。然后我觉得还行，那个饭还吃着有点硬。然后昨天就吃完了之后，我的整个一个胃就觉得有点难受，不太舒服。不是你寿司里面那个米饭，它就是有点硬。
是，它是应该有点硬，但是昨天我觉得有点太硬了。然后就是总的来说，就大家可以不要顾忌，就看着店面，比如说这家店我喜欢，我感觉差不多，价格也行，它门口都有那个牌子嘛，你就随便进，就随便点，就肯定差不了，肯定达不到太差那种，踩不了雷，反正就是。对，你其实因为它大多数的东西的这个味道其实都是差不多的。对，然后看看里面有没有人吃，里面只要有人吃就没肯定没问题，穿白衬衫那种上班那种人。对，而且特别是到了这个下班的时间点的时候，然后大家都会出来吃东西嘛，因为只有一个小时休息的时间，然后大家都会在上班附近的地方吃饭，基本上大家肯定你看人多的地方就是基本上大家都认为还是比较可口的。对，所以就是可以放开量，放开量。所以你不是说在这是减肥吗？没减上肥。我觉得我还是减肥了，因为我吃的不是十分的多，就还好。这量相对还是会少一点点，是吧？对。但是你可以要1.5倍、2倍。其实刚刚咱们在吃那家就是1倍和1.5倍的，就是同等价格就是830的话，我觉得真的还挺合适的。你这么一算的话，有50多一点吧。就还好，就在这儿就可以了。对，我觉得价格也可以，而且味道也是我这一入吃拉面我觉得就是好吃的。你觉得今天这个好吃、啊、对，好吃。我觉得昨天那个，昨天你吃那一屋野菜味儿、就是、咱们每一次吃好像都有一种新鲜的感觉，是吧？就是不是，我感觉不是上次那个味儿。咱们也在尝试不同味道吗？对，咱们也在尝试不同。对，就而且我建议大家就是选拉面的时候选那个硬度一定要选稍微硬一点的。对，今天吃这个虽然就是如果是依我平常的话我会觉得稍微硬一些，但是你再配上它那个汤，因为它上面的面啊，比如说它煮的是半熟的，然后它会过凉水，过完凉水之后其实面这个硬度会更硬一些，然后放那个热汤里还会烫一下。对，你放在热汤里烫一下，然后再直接吃的时候放在嘴里那个口感真的特别好，就是不要太软。咱们可能在家愿意吃软点的，但是他这边当地人他们就是喜欢比较硬的。这个面应该是放鸡蛋，因为我刚才第一口吃的时候并没有沾汤吃，然后生吃了一口他那个面，他那个面应该是放的鸡蛋很多。反正总之就是面很好吃。对，然后就是因为我吃了那个鸡蛋那个香味了，我觉得。OK， 好，关于拉面我们就说这么多，然后前面我们马上就要看着东京塔了。好，往前走吧。好嘞。